收看《晋级的台湾》，我是刘涵竹，带您看平凡人的精彩人生。家林口有一家拉面店，每天限量70碗，老板手工制作出带有淡淡肉香的面条，是台湾罕见的大阪乡下独特口味。拉面高汤更是用猪头熬煮16小时的精华。老板赵志源原本在私立中学当了10年的厨师，中年被解聘，对自我产生怀疑，只好到日本去散心。见面时收到拉面店老板东山再起故事的激励，立志也要做出一碗温暖人心的拉面。吃温度，要吃最热的那个时候，才能感受到这碗面的精神跟幸福。哎，干杯！哎，走吧，干杯！总要等到暖帘挂上，牌子翻了，酒后的客人才终于可以进场。干杯！大家这么迫不及待，是这里每天只限量供应70碗手工拉面。我常常来排到我的时候就已经没有了，收到扑空啊！然后刚刚在外面排了很久，终于进到这边吃这碗面。不是赵志源搞饥饿行销，只是这仅容一人的制面室每天产能实在有限。相较于台湾流行的九州拉面，这里做的却是大阪乡下独有的黄金柚子口味。我觉得有点像谈恋爱，想跟面条谈恋爱，这是我当时去大阪学的特色。当然回来台湾，我就希望是100%原汁原味呈现出来的最好吃的东西，跟日本一样，然后让台湾的客人也吃到我们日本的东西。说我们日本是因为日本那几年影响它太深，连做面的水都依循日本零矿物质的软水配方。有差吗？硬水软水做出来的面条？有差，水质的部分它跟日本的食材面粉结合之后，会发挥出来的东西会到达最好的效果。专注地看着口中的恋爱对象，还得不时出手相助，跟半手动的老爷机器一起搅拌出美味关键。所以有人像你是傻瓜吗？有啊，很多啊，他们都看我当傻瓜一直做面，但是，傻瓜有傻福啊，我是这样告诉自己啊。为了卖一碗面，每天花3小时做面，的确像傻瓜，反复来回碾压4次，柚子皮才能紧扒在面条上。这样的繁琐，赵志源却是非常享受。它发酵时间啊，它的香味啊，都有它吸引一个魅力。我把它当作就像我刚刚说的，我在跟他谈恋爱嘛。把你爱人介绍给其他人的时候，那种喜悦，看到人家那种吃到他的喜悦，是我觉得这前面的辛苦都值得。也会吞口水，嗯，对对，你可以闻看看。小麦香跟那个柚子香结合在一起，会吞口水。对，有时候我做面做到自己会肚子饿，就是因为这个香气，它的弹性十足。这个就是日本面粉，然后它的特性跟它的那个独特性，就是它的弹性。我们这个面是属于算是马吉面，所以对，所以是 Q 的，所以等一下煮好之后，它会是属于 Q 弹。我也想要多做啊，问题是做面时间很长。我有在窗子外面有看过他，做面的样子。如果我是女孩子，我会觉得他很帅。他的面吃起来在嘴里面，事实上是会跳舞的，淡淡的那种柚香味。哎，卡拉米索拉面又给你打招，哎，小油拉面又给你打。
小钟 ，Cheers。右香拉面啊，是我吃过最好吃的拉面，很好喝，很浓郁，就是最浓郁，最高级啊，一点点喝牛奶的。熬上16小时，像豆腐脑的高汤是日本社长传授的原汁原味，捞起的碎骨如假包换是猪头。很多人都觉得猪头是圆的，因为它有肉嘛，所有的肉全部取下来之后看起来是长方形的。它头骨的胶质很多，它熬出来的浓度跟香气也会白灼以外，它的香气也会不一样。猪皮跟猪背脂肉也是大阪拉面高汤重要食材。熬高汤其实背脂肉是比较少，加骨粉是比较多了。你是不是会被人家打？不是，有时候感觉啊，有时候感觉吃完会口干舌燥。猪肉摊老板讲话很实在，就连看到眼前这位年轻人做生意不计成本的连配角叉烧肉都要挑好挑满，他也会好心提醒。大概12到15公分。老板，你确定要切那么宽吗？这样我不相信你会赚钱啊。没关系的，你这是佛心来的。这是我们对肉叉烧肉的那个品质的要求，油脂的部分大概是站在这块叉烧的1/3。那1/2的部分是肥瘦适中，像这三片就很漂亮。老姜葱段跟蒜头一起汆烫叉烧的做法，台湾并不多见。大阪人相信这样可以让叉烧肉在卤汁中迅速卤出漂亮焦糖色。炙烧方能明白精选肥瘦比的重要，滋滋作响的肥油焦香凡人难挡，每一碗都有一肥一瘦，加上好面好汤，让大阪右香拉面在台唯一传人，创下1天70碗2个小时内就贴出完售的最高纪录。在当厨师前，赵志源最快乐的梦想其实是当个篮球国手。但人生不是每一球都能中，父亲生意失败，他被迫放弃梦想，认份的在私立中学餐厅当厨师。没想到努力工作10年，少子化后学生越来越少，他竟变成被离职的对象。突然被辞退，恐慌无助，严重忧郁症已经吃到千忧解。打击就是你对餐饮业的热忱，整个没有信心。精神科医生说：“啊，你以前是球员，你为什么不去打球？”没想会有的不会。对自己失去信心，转行去开公车，也到机场去搬运过行李，都不是他要的方向。人的际遇很难说，没想到一趟日本散心，吃了一碗拉面，意外找回重生力量。原来眼前这位笑脸迎人的社长，也曾经沧桑走过泡沫经济。科技业大老板放下身段卖拉面，给了赵志源很大启发。公司倒闭之后，他也觉得人生没希望，甚至于就是想要结束生命。他想结束生命的那一天，那他去吃了一家拉面，有被那个拉面感动到，延续生命的那种力量又出来。拉威真加油，卡拉米索秀宇大志。赵志源也想要做出那样一碗让人感动的拉面。不能太早放弃自己，希望说我有朝一日也可以做到他那个。他把自己归零，找到大阪一家30年老店，跟社长就建好泽学拉面。尽管已经有10年厨师经验，一开始也只能洗洗碗、拖地打杂，被当空气对待。直到一次切葱机会，社长从他切葱架势发现，这小子的确有几把刷子，才开始倾囊相授。学习这东西就是你要沉得住气，你要能忍，那功夫总有一天就会降临在你身上，就跟球场上的一样，就是你练了一身功夫，不怕一日的战争。此刻的赵志源想证明的已经不仅仅是自己，他也想让日本人看看台湾人有多拼命。回家
之后他半夜大概1点多2点的时候打电话跟我说面没有了。我当然二话不说，我不想让我的日本老板觉得说台湾员工不能人去人生。我那天也是做到凌晨3点多快4点，那我隔天早上一样的时间去上班，不要让日本人瞧不起台湾人，所以我答应了他去半夜去把面赶工完成。不知心的日子，口袋仓只有日币1000，台币不到300，就要过3天。独自吞下生活磨难的他，把每天撕下的日历伴随激励标语贴在墙上，鼓舞自己，只许成功不许失败。这跟以前当球员有一点关联，就是你今天不努力，你明天就跑不赢人家，就是不服输，想要把每一球都要拿到胜利。只是异乡这两年，奶奶妈妈不幸相继离世，她都无法随侍在侧，留下最大遗憾。心肌梗塞，然后就这样走了。对，56岁。蛮遗憾的啦，就是希望说，孝顺要及时。现在他不但成功当了拉面店老板，还代表台湾获邀参加韩国国际职人料理比赛。身为首位以拉面参赛的台湾选手，跳脱传统刻板用料，做出的彩色拉面面条捧回了冠军金牌，终堪告慰天上的妈妈。谢谢妈妈从小把我训练得这么独立，让我有在国际这个舞台可以摘下这面金牌。对，可以安慰他们。如果妈妈在，当然想把这金牌挂在妈妈身上，就觉得对自己的付出跟肯定，希望妈妈在天上也可以看到这个荣耀，这样。红彤彤的面体不加辣酱，自带辣味 DNA。不但惊艳评审，爱吃辣的客人更是惊喜。做这个的时候，很多人都把红色这个面条，把它拆成是红萝卜面。颜色或许像红萝卜，但是吃起来其实它是辣椒面。不知道什么是辣椒面，对，就是它是揉在面里面这样。最近又有新的芋头拉面，很特殊，有一点点芋头淡淡的香味。燕如紫罗兰的芋香拉面是亲手煮的山药芋泥加上紫地瓜粉的美色，绿色面同样跳脱传统菠菜，改用海苔做成。在这里吃面，幸运的话就有机会吃到冠军彩色面。一个曾经被餐厅放弃的厨师，努力证明自己，孤注一掷，用拉面传递幸福温度，也找回彩色人生。永康街有一家专门卖鸡肉料理的餐厅，主打舒活麻油鸡跟糙米养生鸡汤，还推出难得一见的鸡肉粽。老板吴耀邦原本是知名基金公司高阶经理，因为父亲胃癌，跟着助产士母亲用低基金帮父亲调理身体。之所以后来把给父亲吃的料理拿来开店，全是为了给饱受同侪欺负的亚斯伯格症儿子一个友善环境，用父爱来卖鸡汤。是罕见糙米鸡汤。台北永康商圈不
止芒果冰，还出现一家只卖鸡料理的餐厅。特别的是，客人还可以直接点碗低筋精，现场补补身。我来这边就一定会点他们的低筋精，因为就是我每次喝了，我觉得身体感觉是很温暖、很舒服的，然后也比较有元气。这里最受欢迎的暖身招牌其实是舒活麻油鸡，没有其他部位，只有美人腿，还要确保每只大小都一致。我们的鸡腿呢都特别的挑过，不然你有时候碰到客人呢，他们是一起进来吃的，两边的鸡腿不一样大小，那客人就会有时候说为什么大声喊茶价贼。扑鼻的麻油香气来自嘉义农会的纯正黑芝麻麻油，加一点冰糖，据说可以让鸡腿口感更 Q 弹，是吴耀邦的家传秘方。一旁的母汤里放进温补的红枣以及热补的龙眼干，让麻油鸡汤头充满层次。少不了的米酒则也能通过酒色的量为基准，这麻油鸡汤的味道完全传承自妈妈。吴耀邦的母亲是第一届有护校背景的助产士，四十几年接生过上万宝宝，每位产妇都吃过她的麻油赤肉鸡蛋汤。助产士就是很窝心、很贴心服务啊，各位祝红家对吧？还有这对吧？我心要打拢八度就腰啊！以前吴耀邦听到小孩子呱呱叫，他知道生了，他只要在家里，他就会下来煮一碗给人家吃。吴耀邦啊，他从小就这样子。我在国小四五年级呢，基本上这些事情我都会做。我妈妈呢，在产妇生产完之后会按一个铃，就代表说我们可以准备了。酒的数量跟置放的时间，这还蛮重要的。长大后，吴耀邦把妈妈的口味变成更精致的舒活麻油鸡汤，炖煮麻油鸡的母汤升级为更丰富的2.0版，甜度就是来自这些大量的蔬果，以及富含胶质的带皮鸡肉块跟骨髓丰富的带棒腿骨。消费者喝到我们的鸡汤里面的成分呢，会非常的天然，非常的甜美，主要是来自于鸡肉部位的本身，还有我们用的一些天然的蔬果，然后里面有那个果香的甘甜，蔬果的甘甜味，吃起来很爽口，对，不会那么燥热。面线的口感更是让人惊艳，传统面线卷成像意大利面，淋上去的可不是猪油或酱油膏，而是特别把低筋精的鸡油留下，加入宛如兰花花瓣般新鲜的红葱一起爆香，就是香气胜过猪油的低筋精油葱鸡油。整套麻油鸡套餐有着五星级的品质，却是佛心价格。我在外面像夜市买一碗，可能也都是要鸡腿，好像也要都要90块100这样子，然后面线可能一碗30块。但是它这样子一个 set 下来的话，其实跟外面价钱没有差太多，但是你又可以享受到这样的环境，然后舒舒服服坐下来吃，我觉得还蛮值得的。很多人会觉得说我们是不是算盘没算对啊，甚至有人怀疑说你以前真的是搞金融的吗？做一点功德，让消费者呢对台湾的食材、台湾的好东西更有印象。软嫩酥飞鸡胸，有了低筋精红葱鸡油拌枸杞当淋酱，顿时有滋有味了起来。他的确善用本土食材，新鲜现挖百香果，让酥飞鸡口感又升华到另一种境界，更满足了视觉享受。50岁前，吴耀邦谈的都是鸡精，50岁后改谈鸡精做鸡汤，一部分原因是为了胃癌的父亲。爸爸在他事业如日中天时，被医师宣判只剩6个月。人家说料理哈，我以前我也不知道啊，后来真的发现就2个东西，重量跟时间。其实这跟人生好像也某种程度的贴近了哈，什么时间做什么样的事情最恰当。他曾经是年薪500万、全球第二大外商基金公司的副总，外人眼中的人生胜利组，承受的却是管理客户上百亿资产的庞大压力。
一遇金融风暴，客户拿精神科药袋以生命相逼要求赔偿的威胁，就像龙卷风扫来难以招架，掀起的怒气足以抹灭掉先前所有努力。我们会觉得我们已经帮他控制很好的风险，他回答说，副总，你不是有钱人，所以你不理解我们的感受。你知道我现在账面亏损的钱是可以让我小孩买四五台的法拉利，你我之间的25%分母是不一样的。你们做这个行业应该要更了解有钱人的心情。现在当下对我来讲确实是一个很大的 hint。有钱人的想法让吴耀邦傻眼，陪笑道歉，心中却五味杂陈，不如归去。但谁又放得下人人称羡的工作？想到70多岁老母想方设法为父亲抗癌，每天都要花上6小时一滴一滴熬出低基金精华，身为人子又会料理的他，实在应该多点分摊。客户的刺激提醒他，还是多花点时间熬煮养生鸡汤，为父亲存体力比较实在。那时候呢，我们会常常用糙米去煮一些肉品的东西，比如鸡肉或者排骨，因为我们都知道糙米是比较营养，那个汤里面有糙米本身的养分，那也有肉本身的蛋白质，那我们就把这个做法延伸到我们餐厅里面的鸡汤。香菇糙米鸡汤后来也成为店里的热卖，用照顾父亲的心情选择最营养的糯米糙米，还有香气浓郁的南投小金刚纽扣菇，加上花莲放山去骨鸡腿排，就可以煮出一碗几乎快要失传的古早味滋补鸡汤。即便是年轻人也很诧异，甚至要喝到见底才心满意足。特别它鸡汤它是有加了米下去炖，所以它会比较浓稠，但它喝起来却很清爽，然后不会腻这样子。糙米鸡在外面好像也吃不到，那个糙米熬得非常的软烂，吃起来很舒服的。姜呢爆炒透了之后呢，接下来我们会用豆瓣酱下去，卤味的甜味其实呢很大部分是来自于豆瓣酱的甜味。像麻辣锅一样大费周章炒出酱香，只为卤味也是少见。后续还要加入宫保孜然、陈皮、八角等10种汉方，提升卤汁香气。最令人惊讶的，竟然还用到1斤2400的洞顶乌龙，跟日月潭阿萨姆红茶来增添手工豆干卤味的甘甜香气。这也是老爸生前最爱的妈妈牌卤味。我们餐厅做卤味，其实都是来自于我自己的对家庭的一种回忆怀念，跟妈妈味道的保存，还有对我父亲的思念。我爸爸呢，每次在逢年过节的时候，都会特别叮咛我妈妈，豆干啊、蛋啊，就多准备一些。他的豆干哦，还没有吃之前，闻起来就非常的浓郁的那个中药香味。它的结构有点像那个冻豆腐，所以它会吸饱汤汁，所以一咬下去的时候汁还会喷出来。爆浆，小心别冻豆腐。好，放好，来，跟我来。他是吴耀邦的大儿子吴仲平，有着轻微亚斯伯格症，是最后让吴耀邦终于下定决心放弃金融业工作的主要关键。来过来，这是一位爸爸想要借由自家餐厅环境训练亚斯伯格症儿子自在接触人群的用心。他的症状就是跟人的相处比较格格不入，当他在舞台上表演很精湛的时候，我们很开心。可是下了舞台之后，你会发现他跟他的同学总是有距离。我常常自己在想说，如果能够帮他改变这一切，因为我们很担心他对人群产生的疏离。一直要逼我说我是亚斯伯格症的孩子，他们霸凌有这种极限，会直接揍我、打我，我没有办法跟他们互动。我
聊天，如果一直每次是在跳江，他们会叫我离开，真的，我能够察觉到说他们叫我离开，就是直接这样 push 这样。琴房成为吴仲平最安全的庇护所，内心藏着一个老灵魂的他情意精湛，但外在却无力保护自己被同侪屁孩欺负，唯有情欲发泄。吴耀邦在基金界呼风唤雨时也无法接受自己相对精明，为何孩子会不争气的老被欺负，他没有太多心思同理接纳，只嫌麻烦不愿面对，会害怕，会去逃避，然后会说，会想说，那我们已经比别人的家长在所谓的经济条件更能满足你了，你怎么还会有那么多的 trouble？ 成功的经理人却是失败的父亲，孩子被霸凌的痛苦越发显得孤单。正日忙碌的吴耀邦终于停下脚步思考，该是放下光环替孩子着想的时候了。他想要营造一个友善的环境，让孩子习惯安心与人相处。来到大人世界，吴仲平果然不再被边缘化，找到容纳他老灵魂的舒适空间，终于可以露出自在笑容。这个餐厅这种工作就是可以跟内外场的人呢，是一起聊天，完全不一样，就打开了我那个，就把自己那闷在里面的世界，就是展开出去，然后呢，让他们就发现，哇，这个完全就是一个新的环境这样子。我小孩让我非常感动，非常非常感动。飘着雨，大概10到12度的气温，我告诉他说，明天早上我们要去发传单 ，OK 吗？他说好啊，没问题。2个小时发完500份，一般的员工当然不会这样做。以前只要听到他跟人相处，通常都是 trouble。再怎么辛苦，当你看到这件事情，你就会觉得是值得。14、13、14，对。为孩子而开的餐厅，意外拉近父子的距离。客人吃进嘴里的美食，则都是他对父亲的回忆。也许是母亲用心的低基金，又或许是自己的孝心料理，父亲最终多了2年寿命。吴耀邦开餐厅时才会决定全部以养生鸡料理为主。这是一家心灵鸡汤餐厅，因为它串起了2代父子间浓浓的亲情，不但找回儿子的快乐，也温暖了吴耀邦的心。欢迎收看《晋级的台湾》，我是刘涵竹，带您看平凡人的精彩人生。山西臊子面很多地方都吃得到，但其他山西经典面食，像是比脸还大的大排面、麻辣过瘾的大盘鸡面跟天使红虾面，则是可能只有山西来的李江店里才吃得到。在大陆拥有3间日本料理店的李江，为爱放弃一切，一点台语都不懂的他来台吃足苦头，还遭遇过油爆，差点炸伤眼睛，让他体会一家人团聚的重要，用良心煮出家乡味。惊艳了，在外面吃这么多排骨面，从来没有这么大鱼丸。哇，好大的虾子哦！过瘾，过瘾，过瘾。这里的料
不是给的大，就是给的多。因为老板李江来自霸王面食之乡山西。有一句话呀，叫做中国面食看北方，北方面食看山西。所以我们的面食他们又叫面中之霸。来这边吃会想到家乡，有浓浓的香山西味。这么大排骨，我们在台湾几乎吃不到这种面。热排跟我的脸一样大，对我们这个吃肉的人真的是很满足的。这是我们爱吃肉的人的福音。他没有见东西之前，他会觉得哇不便宜哦，然后见了东西，他会觉得哎这个吃的值。我觉得给太小块不好看，这觉得给太小块不好看，赚肯定赚的比较少。对李江而言，良心跟赚钱在同一个天平上。总是担心猪肉商切得不够大气，他干脆天天买回大排，亲手剁出里方，就只想看到客人大口吃肉的满足笑容。整锅红通通麻辣，烫的是一只只天使红虾，万中选一，精挑细选，都不能小于手掌大，他才会觉得给的够诚意。一次给到三只啊？我尽可能的多给。天使红虾放在麻辣口味里面，然后又放在面上面，这在台湾非常少见。川菜科班出身的李江对麻辣新香有着深厚底蕴，这些他当宝的瓶瓶罐罐是他多年研究川菜的心血，也是店里麻辣天使红虾面外大盘土鸡辣面的所有灵魂。什么叫好的花椒？不是这样闻，这样闻没有用，应该是这样，你这样晃一下，让它晃动的气流，你感受一下这个纹，这才对。像有的颜色它会染色，如果是染色，它一定会退掉。这个没有掉。你看，它还是这个颜色啊，反而泡水之后更鲜艳。当冰糖从透明炒到咖啡白的嫩糖色出现，就是已经达到下大盘鸡的最佳温度。盘鸡炒得油亮油亮，全拜糖色所赐，大大降低四鲜酱油的用量。老刚发酵的百年郫县豆瓣又把大盘鸡推到香辣极致。以麻辣的等级来算，应该有八九分辣，但是很香很麻，会让你吃了还想再吃的那种辣。我真的碰见这样的顾客很开心，因为他懂你在里面设计的一些东西，你有放到什么他明白。李江切菜专注用心，现切现煮，不用冷冻包，也不用隔夜料，这是来自山西的坚持。我都是尽量现煮啊，所有的东西啊都尽量现煮。我觉得这个东西隔了夜我卖给别人，我真的我心里很难受。然后我卖给你的时候不光是难受，我很不自信。一个厨师的良心莫甚于此，在肉末锅边呛上关键的山西老陈醋，再把七八种切成丁的蔬菜倒入锅中，翻炒出醋香，也翻炒出香稠，再淋上大骨高汤，直到淋满整锅浓郁，就是李江最心心念念酸香十足的山西臊子面。跟你讲，我真的想死这个味道了，这就是我们家乡的味道，地地道道一碗山西臊子面。吃大菜，台北市大家的选择有很多，不一定非要来我啊。但是吃家常味，我觉得尤其是山西家常味，应该就我一个人在卖啊。来台湾开面店是李江开过的餐厅里最不起眼的一间，一个人同步顾着前区煮面，又要顾后区备料，忙得不可开交。年纪轻轻却很有实力，在家乡曾经一口气拥有三间日本料理店，在乡下带起新潮日料风气之先，还引来媒体报道。夸张到顾客进来不点餐，直接给你放钱，老板随便做，天天忙到不敢抬头，然后就是你一抬头门口永远都是四五十人在排队。臊子面跟天
三十虾干拌面，还有一个卤味拼盘，等一下给你。除了工作还是工作的他，被家里安排相亲过上百回，女方强势问房问车的现实总让他打退堂鼓。谁知缘分就绑在微信上，原本要清理掉门户的微信好友，最后竟变成改变他后半生命运的人。准备删除之前呢，我这个人一般会客气地问一下，看看对方有没有回应，如果没有的话呢，那就直接删掉，就跟他发，我说你还记得我吗？谁也没有想过说你准备删掉的一个微信好友，然后让你来这边生活，组建一个家庭。组了家庭却无法来台团聚，跟移民署官员申请入境，两人都因太紧张闹了大乌龙。太太忘了先生生日哪一天，李江连自己电话号码都想不起来，当然被怀疑假结婚而遭驳回。等我来台湾的时候，我太太已经怀孕7个月了。我7个月没有见过我太太，一个缺少一个做父亲的过程。在我太太怀孕的过程中，我作为爸爸来讲，这段经历我是空白。我记得我第一次听到我太太传给我她的心跳，我激动的掉眼泪。这种无法弥补的空白，直到孩子出生都无法抹去心中亏欠。小宝贝，爸爸爱你哦。其实原先李江对于抛下事业从头来过，内心也有过无数挣扎，父母担心他的家散了，苦心劝说。时间久了之后感情会淡，然后一定是分手。赚钱是为了什么？你是为了家庭生活，你的家不在你身边没有意义。下定决心吧，当时大陆的店就等于是半买半送给朋友，不要了，不做了，天天赚钱我也不做了，就真的是为了家，我就是过来陪我太太。我觉得他们愿意推他出来，到让我们一家人相聚，蛮感谢他们的，舍得让他儿子出来。打定主意来台重写人生的李江，对于老婆的故乡，难免还是有些忐忑茫然，要调试面对。这块，这个叫老鼠肉啊，你们叫老鼠肉，台湾叫老鼠肉。哦，明白，叫的就不一样啊。但是这个部位的话，我们就觉得会很嫩，然后就吃着又不会煮出来又不会发柴。但是你看这个沟通上，大家就会有一些障碍。那个四季豆有吗？四季有啊，阿古卡土有。听不懂哎。一斤八厘呀。不太懂台语，来了之后真的就是觉得跟听天书一样。老板一听我讲土话，马上全程台语，哦，他语速很快哦。然后我想插话，我想告诉他说我听不懂，我都插不进去。好不容易融入台湾，面店开张的前一晚却发生了致命意外。在炒那个糖色的时候，本来是应该加热水进去，我把水龙头打开，直接加冷水，加完冷水下去，热油热糖浆直接爆掉，两臂大面积烫伤，差一点都烫到眼睛。当下也请他快速去冲水，两只手包得跟木乃伊一样。其实我只要每回想到那个画面，我就觉得很心疼，我瞬间觉得我快要失去他了。对。第二天我再去抓那个锅的时候，我真的会胆怯。我当时就在想，难道我要放弃这个行业了？因为你对锅有恐惧了。油爆让李江身心都留下伤疤，却也带来新的人生体悟。在他的山西特色面食中，特别加入一味最家常的妈妈味番茄蛋花面。历经生死，这一回他真懂了父母说的，有家才能煮出人生最美的味道。
收看《晋级的台湾》，我是刘涵竹，带您看平凡人的精彩人生。以前台南府城阿霞爱吃的酒家菜，现在在台北也可以用亲民价格吃得到。这家享有米其林菜色的台菜餐厅，光是一道富贵金银烧蹄就可以花去师傅6小时的功夫。主厨肖永玉原本是煎牛排师傅，受到邻里奚落，改学酒家菜，攀爬到事业高峰后，却开始纸醉金迷，最后赔光房子。老婆离婚才将他打醒，从菜市场买排骨酥为自己翻身。巷弄里木造建筑很日式，花布灯笼很客家，葫芦里卖的却是平价高档正宗酒家台菜。酒家菜的盘式要有亮点，再注重那个排场。这些都是古早菜，你们知道吗？他这边的秋油菜都是你在电影上面看到中破菜，他们做出来就是真的就是这种料理，对，很少见。松泡塞让新世代见识了酒家菜，也重新燃起51年次的肖永玉，让酒家菜重现江湖的热情。淋上的是鲨鱼唇，铺底的是珍珠馄饨，乍看像只趴着睡的小乳猪。富贵金银烧蹄是最经典的阿夏菜。秋罗菜这个东西学的人越来越少，啊，会的人也越来越少。少人在做这种重菜，因为太高档了。阿霞想吃猪脚，又不想有骨头。只见肖永玉使尽吃奶力气，像是要脱掉紧身厚袜，一寸寸化开，以精湛刀工让猪脚皮与骨肉分离，才能顺利取下完整如长靴的猪脚皮囊。看它有没有破？对，没有破，不会滴水。外表破的话，那只猪脚就不能用了。一旁佛跳墙八宝料早已准备好，要全部塞进滴水不漏的猪脚袋里，再用压针使劲用力将2层厚猪皮缝合封口，如此一来才能确保油炸阶段不会松口露馅。上完刀身下油锅，通过200多度高温淋油淬炼，炸出诱人金黄，工序也才算走到一半。还要放进陈年老卤汁里，跟老母鸡汤半泡半卤2小时，最后淋上薄芡银杏海参汤汁，才算大功告成。来上菜哦。好，富贵金银烧蹄。脚一剪开，奢华阿夏菜蹦出丰富内馅，富贵金银烧蹄到此足足耗工6小时。这道菜最主要是吃里面的内馅跟猪脚的皮的胶质。那有些人的阿夏就是喜欢吃一些不一样的东西，让他觉得说，哎，哦，请客有面子。我没有想到这个猪脚里面啊包那么多料，这拢是手炒菜，这拢是以前古早的拢手炒菜，今麦拢头都长进啊，拢无该真正有诶啦。猪脚加迄种米粉汤，哦，这两项上好。伊个米粉汤确实足好食，伊内底吼，搁有迄落高母酥，迄煎起来吼，香料无同。我们鱼比较肉质比较细腻，但是比较高干，现在几乎很少人在用这种。排狗母鱼酥米粉锅每桌必点，是酒家菜经典中的经典。大甲的槟榔心芋头，鹿港的虾丸，红葱头鱿鱼，然后最主要是台菜的灵魂蛋酥，肉少要拿高，越高越好。那下蛋下来的颗粒状会比较小。
充满蛋香的炸蛋酥，正是让狗母鱼酥米粉汤味美的秘密武器。很难想象，这位堪称国宝级的酒家菜师傅，最早是从西餐煎牛排起家。1950年代，牛排是奢华美食，彰化乡下小孩家穷吃不起。20多岁吃到第一口牛排的悸动，激励着他北上努力拼搏，成为大饭店西餐主厨。我们是北漂族，南部上来的哈，当然一定是比较不服输，想说哦，我学了这门技术，能够以后能够光宗耀祖这样子。只是在乡下，板豆才是王道，庙会、婚丧喜庆全是板豆，只会西餐不会板豆菜的他，不但没有光耀门楣，反被奚落。邓铁心有那左邻右舍会跟你讲，哦，你在台北当厨师，哦，啊，然后刚好那个乡下的庙会，啊，讲说哦。阿伯立马露几手出来看看，中餐的东西做西餐的时候当然是不会煮啊。然后说你来台北那么久了，来当师傅，哦，啊你结果你，回去都不会煮啊，你在学台北学什么？你那四只排骨要做到什么时候？刺激是最佳的动力，萧永玉最终舍弃西餐，转行去学讲究盘式的酒家菜，还曾获得金厨奖荣耀。现在店里手工菜大肠包香肠，徒手就能把高粱香肠肉塞进软软大肠里，又或者把猪舌包进猪耳朵里，烟熏成浓情悄悄话，都是当年在酒家学到的真功夫。三明治可以走了。只是他也曾行偏走差，在灯红酒绿酒家耳濡目染，政商名流出手阔绰，逐渐眼高手低，离开本行，跟老婆开了3重最大日本料理店，却开始迷失声色场所，不再脚踏实地。交际应酬的地方都是八大行业里，每天就是吃吃喝喝。后来因为投资不当，赔了好几百万。当然会恐慌，因为那时候二十几年前4、500万5、600万，那时候是金额算是蛮大的，买你买一个一般的大楼的话，也是差不多4、500万，等于是赔了一间的房子这样子。曾卡丽娜想光宗耀祖，最后却落得什么都没有。萧永玉长达2年躲在酒精里麻痹自己，直到老婆使出杀手锏离婚，才把他打醒。他也是让我最痛的一个人，因为他在我最低潮的时候离开我这样子。他对我的打击也算是我人生的一个转捩点，就是因为他跟我离婚，我才有办法说啊，重新找回我自己。一身精致台菜好功夫，却隐身在传统市场卖排骨酥，为的就是等待机会东山再起。落魄到去菜市场摆摊，当时心里面内心也很挣扎。在菜市场里面可以看到人生百态，在市场摆摊的有些人是真的是以前也是一个工厂公司的老板，做生意失败了，然后去摆摊啊，有机会啊就要把握。人的一生本来就是这样子啊，有成功有失败，酸甜苦辣都有，这才叫人生。品尝过人生各种滋味，萧永玉现在更珍惜这个舞台，手把手教着子弟兵做出精致台菜，希望为米其林酒家菜尽一份心力。节目中我们看到了又香拉面达人赵志源如何从一碗拉面的感动走出人生低谷，也看到了鸡汤达人吴耀邦为自己饱受霸凌的孩子寻找一个安身立命的机会，还有酒家菜达人萧永玉走过人生酸甜苦辣为酒家菜尽一份心力，以及山西面达人李江用良心卖面勇敢为爱舍弃一切。
这些都是平凡人最不平凡的精彩人生。感谢您的收看，也欢迎全球观众一起上晋级的台湾 YouTube 按下订阅跟分享。我是刘涵竹，我们下次再会。